当某些理行会当同大家伫遮做伙敬拜，特别就是受总会所派，以总会所设的新安广电视台，要为着伊的制作的经费，来咱教会募款。伫讲台内先，请咱做伙安排来感谢主。亲爱的天父，我感谢你，你赏赐阮好的天气，趁伫主的日，来调见你，你是阮的光，你的光要照明阮的黑暗，抗拒现行，这条，牵起阮的心思意念，互阮通用圣洁的心，来调见你。开拓阮的耳孔，互阮会当明白你所爱阮明白的教示，互阮来看会清楚你的话，真理伫倒位，佮通引带阮行伫四行的路，阮恳求主，安尼互阮引带，阮将即个时间将定交在伫你，求你看顾，安尼祈祷，咱是靠耶稣的名，阿门。今日咱要来学习这篇15章30节，而且咧讲目睭金，目睭的光明，互心欢喜。好消息会论结棍。人目睭金，伊明白，什么是真理。伊个目睭地金起来，爱心地欢喜。人听到好消息，伊个心情会活起来。这棍咱不能当然论这棍较袂是清楚。棍，这是两棍咧支持一个人。人的两棍，脊椎若受伤，你得站起来。论这骨就是互人搁勇行起来，心情搁好起来。咱每一个人拢爱为着咱会当看目睭会当看着光明，会当听着福音来感谢上帝。这是来值感谢。圣经讲，会看的目睭。会听的耳孔，拢是出自耶和华。我拄拄有个人，有目睭通看，有耳孔通听，会当明白，会当看有呢。所以圣经讲，这拢是出自上帝，是上帝的恩典。所以咱特别讲到，我相信讲到牧师拢会讲，求现实帮助咱，开咱的目睭，甲开通耳孔。安尼。咱要明白上帝的话，才有可能。智慧的话，传道书安尼讲，光真正是好，目睭看起光也是通欢喜。咱今日拜好就好，就开即个，实在都无爽快。涂骹够老，我叫阮近来遐，涂骹老的。会拢敢困来，大件衫要收起来，要绑皮拢无法度，到拜六，我看见，迄个日光照出来，真欢喜，赶紧迄个绑皮回来直接拍，袂生乌，这年轻足歹，我遮在要转来，迄皮拢爱绑到好袂伊会过敏啊，就拢爱用好势，迄个搁来来去找一个。圣经讲，光真正是好，目睭看起光也是通欢喜。这确实是安尼。目睭咱会当看起光，所以分讲这是通欢喜的代志，通欢喜。今仔日要讲，我甲即则圣经10分钟，讲目睭金甲迄个好消息。咱先讲目睭金。这主要所关的目睭金讲一项奥妙的代志。咱看马太福音20甲40，主要所安怎讲，什么叫做目睭金
最后说讲，千古的边就是目睭，你的目睭若金，通千古就光；你的目睭若花，通千古就红。你内面的光若红，迄个红偌大。无人会服侍两个主人，因为伊会怨恨即个，疼迄个，还是会对着即个，看轻迄个，恁袂会服侍上帝，煞服侍钱财。关系咱的目睭是金袂金吼，这实在哦真奥妙哦。而且讲咱来当看着光明，哦，咱的目睭就金起来。咱普通拢较少甲讲到位第40年，即咱目睭袂当同时看两项代志。你若同时要看两项代志，你绝对袂记。所以最后讲，你袂使要敬拜上帝，要去敬拜钱财。你的人生绝对歪去错去啊！像像咱坐伫遮要听上帝话，啊，心内搁咧想股票。专心的，绝对无可能。一个人袂使有两个主，这结果是火气啊！我有一个亲人，甲我伊移民去美国，啊，回来探亲，甲我讲一句话，讲，可惜你袂当去美国。我心内讲，阮有囡仔讲，上帝较要紧，还是迄个美国较要紧？美国这生活较要紧。有两项拢要紧，若照耶稣的话，无可能。耶稣讲大先留伊的国家伊的，然后才是食清净。一日的艰苦，一日度日。来用物质生活做第一，上帝要做第几啊？袂当两个拢袂。所以，而且最后说对目睭金的定义是讲，你爱清楚道理是啥？你入门就才会记。你若要搁看世间，搁要看上帝，绝对有火记。当然，第二项讲，咱若看袂着，都绝对会惊，会烦恼的。所以，毋则叫咱大家来亲近主耶稣，伊是世间的光。所以。阮的目睭金吼，主耶稣甲咱讲即个道理吼，是对的。一个人袂使去看世间，搁要看上帝，做伙看。这咱会当去试看卖，你绝对足艰苦，毋知要对症。耶稣嘛讲，正话犁头，放后壁的，袂当入上帝国。咱要入上帝国，绝对是一个目标尔，天国做目标。你要去看世间吼。你绝对错去。什么叫做目睭金？而且潘老师8经1赞，甲咱讲什么人真正有智慧的人，是最知代志的开者，人的智慧互伊的个面根，互伊光强的面一直开换。换话来讲吼。一个人知影会晓开拆代志，会晓判断代志，会晓分析，会晓解说，即个人的面会金起来，面光，面会臭臭的。咱若看一个人面臭臭，迄个人心内一定袂花。一个人若足有把握，伊的面臭臭。这就是圣经观念，迄个智慧的人的定义啦。智慧的人伊会晓开拆代志，咱解说原因是叨位，所以伊就袂惊。圣经讲伊的面会光。我的囡仔，我有个人爱饲狗啊，伊拢有看迄个国家地理杂志。National Geography， 迄个节目，有一个节目，迄个训练狗啊，迄个人是墨西哥人，伊一点仔自卑都无，伊拢袂自卑哦。
我无爱饲狗，惊吼，这足麻烦啦。就是那个囝吼，爱饲啊，好饲啦，伊说我来甲拼。这吼，这个人真特别哦，伊拢袂自卑哦。我看一届吼，我囡仔做，伊咧训练狗啊，其实是咧训练。有一摆哦，我甲讲伊讲吼，有一个主人吼，互伊个狗欺负到要死，因翁吼要喊伊离婚啊，伊讲伊太太迄只狗拢会咬囝，伊无囝，伊叫昨天这只狗安怎嘛，就叫这个死人，这个叫做死煞，吼，其实是太煞，又死人太煞，叫伊来，这个人来。看伊对这只狗的表现，伊足紧就甲提出答案吼。伊足自信讲，是你这个主人吼软正，你的狗也袂保护伊吼，要甲恁囝。讲你着爱勇敢，爱甲训练这个女主人，训练吼，你家己要有信心，袂使惊吓。你若惊吓，你的狗也是讲，我的主人足软正，我爱保护。吼，你的囝，恁囝要来找你，你的狗也知，伊就当然要教恁囝，伊要保护主人啊。我看这个人的面吼，像我差不多全世界到香港吼，人请伊去迄个训练因兜的狗呢。我咧观察讲，这个人根本就是咧训练主人啊。这根本就是。人际关系的问题，这个主人啊，拢只狗当然袂保护伊啊。我看伊面吼，我网络甲写一个，你看面有金毛，目睭有金毛，面的臭头毛，下面经验变经验在，所以观察一个人，咱就知影讲这个人到底是款人，会惊吓袂惊吓啦。所以这根本原因是咱的内心的问题。咱伊讲勇敢袂自卑，讲我是袂生做偷渡去美国的皇太子，伊信主耶稣，伊来勇敢起来，了解足正的，所以世界这人来请伊来训练，根本就是训练出来，安尼物件，当然。要怎样才会当看到光明？目睭金，毋该看到光明。即咱面这个世间吼，咱要安怎知影？到底什么款才是对，什么才是好？要安怎知影？也是你人生站，我甲讲起来，前提也是你家己这个底线，因做足侪事情，对外邦人去拜偶像。伊就讲，恁来去查，讲上帝叫也是去甲百姓讲，恁着徛伫路边观看，早问街路，遐个好路伫倒落，看了着去行伊，安尼恁的心才会当去着安休。咱要看到光明，好的路，咱爱去看，去比较对一条是好的，先去。问看卖咧，甲行咧去，这世间迷信人的代志太济，像你讲你说的人，你去看敬拜上帝较好，还是遮个外邦人敬拜偶像较好，你去看，这咱踮伫这个世界，咱台湾拢是拜偶像的环境，世界拢是庙，我的陪人的阿祖就是咱高雄这个大堂遐一间庙的管理员，伊真好养，不现说迄个爱食阿片，可能好养，古早拢在食阿片，如果人来，伊甲咱台湾人户口古早看若食阿片的人分做两种。一种是写咱迄个食较死的，就是政府配给，
还叫咱安排。啊，我再来阿祖是安排，会当食较死。啊，若免食较死的，迄吼会当改吼，就另外一种牌啊，5牌啊，别来我个，啊，就讲逐个月迄个甲你练法，啊练到最后，啊你好着，你着食，安尼也是好啦。哇，啊伊接着日本政府讲伊是会当食较死的，伊当然是相当好啊，吼。啊，来到迄个非常好，迄个公园，中山公园遐，吼，啊有一日伫遐行路，啊拄着一个日本牧师，遐讲来信耶稣，来信耶稣，信耶稣了后吼，迄个你的罪赦免，啊会当入天堂，免落地狱。哦，啊伊就去想，我是上帝庙的庙公管理员，我吼是会当食较死的呢，毋过我死要去对啊。啊，但即个牧师讲，信耶稣了后，罪赦免，会当去天堂。安尼我要来去天堂，伊就去找牧师，后边本来会找啊挂，就去找牧师。牧师讲，你要进天堂哦，会使，所以赦免你的罪，不过吼，你袂使去食下面。伊明白我伊个后边分找单调哦，单调无食吼，伊迄是食较死的做工啊，足艰苦啊，即个阮咱来阿公吼，拢把遮个代志写出来，谁处理？迄个无遮艰苦个，人迄日本警察拢继续送阿平来因兜啊，伊真正无食，甲即个，即个迄个规罐啊，或者爱甲烧掉，厝边看就讲，你有够无？遐阿平遐贵吼，你得摕去卖人啊，迄个用遐钱啊，恁囝去读册啊。讲，迄个阿平是歹物，我信耶稣，他会使去用歹物互人嘞。即吼，我感觉讲安尼真正，迄个明白道理的。这敢毋是钱较要紧，是这个一定较要紧。所以，我咧我毋捌看见咱就人来做，我相信伊目睭绝对救的。一个庙公，伊煞毋知咱人咧拜啥，迄间庙已经做者。爱去比较，甲基督教在讲的是啥物？阮人会做的问题。所以伊安尼比较的，爱个靠耶稣，甲后面改起来，有厝边甲笑，讲你安尼。所以也是你前比讲叫咱来去比较，看一条好的路伫倒位，去研究看卖，去行。讲咱的心才会当得到平安，这是头一项。第二项，四路行观四经遐咧讲，一个迄个袂行的人变衰的人，先不咱做对的人，你得约翰，这信耶稣，甲讲天的人的中间。无想出别个名，互咱挂靠伊来得到救。世间遐尼侪生命，对一个人会当互咱得到救，无可能，无法度，迄拢是假的。所以我拄仔讲我跟人合作，伊就是深深有即个体会，会当得到救。所以伊才会决心要来信耶稣。去查、去看、去观察，咱人我想够济有够济，对一个才是真的啊，会当互你得到救啊。第三项，要安怎目睭睛来明白真理，咱爱仰慕伊啦。视频者讲，因教好看伊就得到光。因为人眼袂见效，你爱仰望什么？煞来即站，当咱的心艰苦的时，目睭袂紧的是第634篇，第634篇，讲即个困苦的人求救，就是甲上帝祈祷啦。邀我听见，求伊脱离伊一切的患难。咱真正是即个世间，有一个烦恼、艰苦，大家家庭拢总有，
每一个家庭无，咱拄着艰苦的时，目睭一定花，因为烦恼过头，确实是安尼。目睭若烦恼，爱看会出来袂？会绝对看会出来。心会烦恼会透过目睭，所以耶稣讲，咱的身躯的病就是目睭。人若烦恼，目睭就无精神。什么人都看会出来，看目睭就知。所以，第三个，而且讲，咱来仰望上帝，搁来亲近上帝。讲邀我听去，听了，伊绝对帮助咱仰望上帝。仰望上帝直直甲主啊而且我讲，既然主啊上帝，咱爱互因带啦。直直互因带，毋通一时啊就好。咱即摆迄个手机拢有 GPS， 开车嘛有 GPS 卫星导航。咱就互带就好你就袂路迄个路痴的人无要紧，你就无迄个 GPS， 你就免惊会迷路。这诗篇23篇是足宝贵。圣经邀我是我的牧者，你就好找就好咱艰苦的时，仰望伊，互因带。讲邀我是我的牧者，我无欠亏。再来就是伊带我，你就互带。这阮伫牧师的家庭阮阿公做牧师，阮爸爸做牧师，我看太袂歹即个经验。生一大堆囝，阮阿公生10个，阮爸爸生7个。特别要注册时，就知影。阮爸爸听伊的口头禅口头禅就是讲，邀我是我的牧者，我无欠过。你要注册也免嘛？好，阮的阿姐伊拢一个好样，非常好样。伊的囝会读册，大兄的囝煞免读册，出世前就摕来阮兜。到时就有，所以我爸爸做有信心了。我有当时叫咱人家叫我爸爸出世未？邀我是我的牧者，我无欠过。一句就甲我答落去。真正拢有人有一人出世。穿衫的问题安怎？我捌来做到做衫。伊就知讲，迄个阿姐的囝生一大堆伊做做菜做衫，经济毋免烦恼，拢做衫也完全。所以我咧讲这迄个助行看这个大牧者，目睭甲看到人较袂迷路伊，但是爱做好带路。咱有诶人讲我要信耶稣，但是你有好带路你真正欠亏是安怎？有时咱欠亏，就安尼目睭安尼惊。我看我爸爸的迄个目睭拢无迄个惊。伊拢会甲我勉励讲你若无爱惊，你爱目睭看头前，讲世间因有足济啦。讲迄个我迄阵头甲大学时一顿食8箍啦。我爸爸知影我足好食，伊拢你若熬四条鱼两条路拢少食点。人咧看迄个炸鸡腿迄个啥物好食的你拢莫来看安尼目睭看头前来看后门口你甲行去。我即摆心情较好食。迄阵就打讲厝里都无钱，你若食看倒看你最受影响。单位讲无看无代志，看了全代志。我其实我爸爸拢照钱要甲我教，我尾也信心也是对。啥物人靠地也袂存钱，你若去星光三月去安东，我爸爸讲你拢卖多少钱就无代志。靠地也无钱，这人
一定研究。所以咱圣经讲，要诗篇23篇你收，要我是我的牧者，我无欠亏。咱互引传，你就到遐。再来第2项，要讲好消息。这好消息会直接分，互人的精神活起来。直接分，咱若边仔分，若是受伤，咱规个身躯就软倒去。要安怎才会直接分？你就爱相信最要紧。知影是袂输，你要接纳。这个地方是袂输知影，但是咱爱相信。这是我的愿望。你心内才有信心，才会当记录。这个好消息圣经有定义这甲咱世间所讲的好消息不同。这是永远的，这是好消息，暂时的代志。暂时的满足袂当算好消息。腓立比书4章8节，保罗甲咱讲，讲既然真实的，真的这是好消息，可敬的代志，公义的、公平公义的、清气的、通听的、好名声的、好品德的，什么值得学乐的，这个代志咱爱常常孝念，的意思就是咱上一摆甲上真正的平安喜乐，这才是好消息。敬仰的代志绝对袂当有人遇到，爱可敬，绝对尊敬，公平公义、清气的代志，这才会当互人真正的喜乐，这才是算好消息。咱来研究什么叫做好消息？先伫家己的经验，伊讲即句话，圣经是好的消息，亚利米伊真了解，伊相信，接纳，万军的上帝耶和华，我得到你的话，就听伊，变做家己的意思来消化，内化变做家己，你的话是对我心内欢喜快乐。因为我是先做上帝的名的，咱遮在座，咱已经上帝主耶稣的名，咱设立了后就是归于伊，归于主。咱对圣经的教示，咱是咧食物件咧，食好食的物件，讲心内欢喜快乐，叫做欢喜快乐。这是先伫亚利米伊的体验，确实是安尼嘞。相信伊，接纳伊，变做圣经是变做人是快乐的事啦。上帝的话，咱个变做家己的，是上快乐的代志。这就是好消息。我有一个学生我要讲好消息的，互人精神活起来。迄个20-30年前迄个伊爱去安平骑脚踏车，来到中路迄个阮7点半开始礼拜，我毋知伊迄几点就爱出来，我阮那个迄个练一下嘛，因为7点半爱出到哪来我甲司机们嘛爱个搭配。毋知爱几点就爱到，袂当7点半才到，咱每礼拜才开始做比赛，一定爱7点半。伊妈妈伫2月初2过生4月初2过生，我去参加个袂成。我毋知我即个囡仔是遮尔可处的，因为伊妈妈是一个足有疼心的人，特别足疼牧师，甲厝边关系拢足好。人甲我讲伊妈妈过身安平教会长老过身我妈妈去因教会讲到嘛好的交代过伊大囝佫是。迄个阮中路的比较先我甲我司机，我就去。
啊，伫迄个个别册嘅中间，因请因前任的牧师来做讲道，啊，即个前任牧师讲啥代志，我记了，甲即个迄个长老讲，某某姊妹吼，某某长老，啊，你感觉一生上重要的代志是啥吼？伊讲吼，下面人会做，伊讲吼，主要说下面我会做吼，啊，我嘛就爱下面别人会做啦，哦，这都无容易的。咱人际关系拢会得罪人啊，互人得罪啊。啊，伊讲吼，主要说下面我爱就下面人，啊，这个是耶稣所讲的北河内面，哦，迄个互人和平的人，做上帝的囝，伊牵扯道理哦。所以，伊着甲因出来的人，吼，啊，甲教会兄弟姊妹做，做人的好朋友，互人和平。若安尼哦，甲厝边也是好朋友哦。接圣经，拆厝边亲像家己啊，伊互偌市长选做好人好事。好人好事毋是家己讲迄个第条安尼，迄着爱厝边推荐啊。但是你让林长爱推荐啊，我阮遮有一个某人。什么为什么？啊，有迄个好的事迹，啊，人市长才会家己有钱，才会好做。啊，个别性的人，讲伊的代志。哦，我就甲即个妈妈的代志，甲因祖囝的代志，甲牵做伙。哦，咱即个妈妈伟大，啊，从某囝安尼透早，吼，一定6点半，叫伊骑单车，我头摆到因教会个别是爱骑8点钟啊。啊，阮兜面条路无人啊，啊，即个囡仔是要透早几点就起来啊，啊，搁抒琴，啊，学校哦，足当生人纪小工，到尾啊，记小工一支，吼，啊，较现实的讲袂落。我拢话你是形容即个妈妈吼，一定足欢喜上帝，即个欢喜。啊，即个囡仔吼配合，吼，爱听妈妈的教示。一定是迄个身教言教，即个妈妈一定，啊无即个图囡仔，啊阮丈夫也了，啊有去读书啊，伊妈妈去甲栽培，去去互伊去读，即个读一个硕士，吼，即摆伫教会拢有真认真使，啊我一这样的讲，嘿，关键是即个妈妈，即个妈妈若无听上帝话。欢喜上帝的，我看伊囝安尼，真艰苦呢，真艰苦呢。阮迄是自由的，阮叫学生来出钱，无公平的哦。系咪？我某某同学你来出钱，迄拢爱互帮助。所以，即个妈妈是一个好妈妈，咱照上帝话安尼教示囝儿，迄是足好的。哦，你看即个小朋友，迄读圣经，哦，读圣经，啊这。对细汉啊，就伊咧背上帝的话，吼，啊这咱伫厝里，我一个嘛，遮讲，吼，咱会当教囡仔迄个背经言，囡仔记会较好，你会要理解这个较深的代志是较困难，要紧，咱互背，就是伊大汉，伊就会面对这个话，吼，像我头拄仔讲的，目睭就爱看好势。你看世界看你着是引诱，这正面的话，当互咱的细囝做完善。咱家己吼爱做功课，咱要叫囝读圣经吼，你家己爱先会，你才解说，你才会晓开窍。啊，怎讲是最亲像智慧的人，迄个是最会知影代志的解说。所以咱做父母的人，家己生命对圣经的教示，咱才会当教示咱家己的囝儿。咱家己欢喜，咱的囡仔才欢喜读圣经。这就是迄个好消息，这就是好消息，论证的本。这也是主要所的关乎。咱来将这个欢喜的消息传出去。圣经吩咐伊，主要所讲伊吩咐伊的学生来甲这个好消息安尼传出去，因两个
先两个学生啊，两个一对出去，出去传福音，把这个好消息互人。我相信做个学生，大家嘛一定是目睭拢真精，明白天国的道理，毋才会当迄个传讲天国的路是安怎带人行。因的面绝对毋是透透的面，绝对袂使透透，绝对会当让人解说，迄个耶稣讲的八好的代志，互人和平的代志，因绝对知，安尼才会当传即个好消息互人。所以而且咱家己守经，咱即个道理咱爱将即个好的道理传出去。圣经拢安尼一直甲咱提醒，甲咱提醒。使徒保罗安尼讲，因为上帝捌讲，光着对黑暗出来的，以后教义伫阮照着阮的心，互阮对捌上帝的影响，就是对耶稣基督显明来得着光。咱逐个人信主耶稣了后，上帝的光甲咱照，因为咱本来是黑暗。亲像头拄讲，阮规个人的做上帝的光，是伫黑暗的中间，迄个牧师甲讲这个代志，讲福音的代志，对黑暗出来，有照着伊的心，阮对捌上帝的影响，咱捌就是对耶稣基督显明来得着光，所以咱拢是得着光的。你有安尼想无？有你的面爱发光是耶稣讲的大家目睭就是灯爱发光目睭就爱睁起来，烦恼的人目睭袂紧，咱爱显明伫咱的厝边迄个厝边真要紧，甲人耶稣的法度讲，听厝边亲像家己嘛，对一个人无听，听家己厝边呢，要听厝边当然爱下面人，你啥爱下面人？说下面我嘛是做人所以这逻辑功夫通所以这个经文伊安尼讲，想要紧的话，牧师安尼交通对了，你人生上重要的代志，你讲出来，这也是事实啦，事实啦，你无下面人，你甲人际关系太好嘞，无可能好。主要说的下面你安尼，你咧烦恼啥货？所以大家读书的经过来，甲这个代志传互人，这是大家欢喜的代志。包括一个这大事，咱安尼迄个深深来甲想咱即个世间靠什么通烦恼这代表讲啥？咱做伙来念我的心是你着快乐有花，他给你一切富贵，以下给你丰盛的水，以后你丰盛的美，以救赎你的性命换你希望，用你来告诉你最烈的礼物，也和你救你的习惯，你有的算养教，这都深深想上帝互你几项，你先讲啦，既要健康，就是少年人，咱就是足欢喜的代志，你有食着好米无？咱若食着好米嘛是足快乐，对不对？迄个咱个回问倒来，即食着好米你是要100块啥物？咱上帝咱有啥通食？咱若食着好米咱嘛爱感谢，迄是快乐的代志。用好米足你的心愿，咱大家食着好米爱心来爱感谢。过来咧，定人来甲慈悲做你的勉励。上帝若互你有疼心，
咱当然厝内人爱先听哦，目睭看会到无先听，要听啥人啊？哦，所以他都要讲阮家婿带孙仔转来，哦，啊欢喜，哦，啊看到两个孙仔，一个还咧抱，啊一个3岁行路啊，啊，我感觉讲，啊会当听孙仔吼，嘛是足快乐，嘿，会当摕，你着家己做个好米啊好食，吼，嘛是足快乐的。这迄个来学了上课，你会当听你的孙仔，哦，咱遮了，这阿公呀，吼，嘿，咱爱去你念去哦，嘿，咱听是快乐的代志呢，嘿，虽然会较辛苦，一定有咱会受教了嘛，孙仔来咱兜一定会受教了，但是这嘛是一项快乐的代志，哦，啊，跟等于救上帝的性命脱离死亡，就是伊。互咱的心情搁活起来，下面咱来做，咱特别亲近上帝。哦，啊，有啥物失错，哦，对上帝下面咱，这嘛是一个足快乐的代志。哦，啊，所以你即个讲我的心情啊，你着学到用啊，毋是学到一摆，伊就学到2摆。哦，讲2摆，表示讲伊心内足快乐，足快乐。啊，这咱来甲深深甲记着下，哦，深深记着下。好。再来，这个人吼，什么人是有咱讲的人？哦，咱讲今日讲好消息，啊，目睭金甲好消息，啊，咱拢有得着好消息，对不对？有啊，吼，啊，最后所讲咱来目睭金，啊，咱就亲像安尼嘛，面发光，啊个目睭金，啊袂使有透晕，吼，一定有啊，啊煞咧吼。毋是干安尼就好呢，咱爱去甲即个好消息分互咱的厝内啊，啊，搁咱迄落厝边啊，厝边足要紧，安尼咱的福音吼，才会当去。啊，迄个记者来先吼，即个新安公电视台吼，也是咱做会说啊，希望咱大家会当加支持。啊，即摆吼手机啊方便啊，吼，迄个蓝牙会当上网的吼，咱你甲。迄个是新安公电视台，吼，啊甲4个，吼，搜寻啊甲迄个搜寻，啊你会当看要听讲座也好啊，听信息也好，吼，啊一个好用性的节目，啊咱拢会当听。啊，即摆较欠的就是制作费的问题啦，吼，啊，咱迄个信仰所的人帮助伊会当互迄个新安公传福音的工作，会当。即个愈顺遂，咱参加得。进来天父，感谢你，阮对你的话，承载你的听，你互阮得到福音，互阮的心情活起来，互阮的目睭紧，阮有你即款的好的消息，阮袂使家己囥咧，阮爱行，啊个。分互阮周围的人，特别阮台湾到这些人也毋捌你，阮需要甲即个福音传出去，需要有好的人来，通甲福音传去我，求主祝福即个新安公电视台，因所做的节目，甲因内面的员工，我可你将你所交的工作。做好来应跟上帝，阮伫你的面前安尼祈求，感谢，咱靠耶稣的名。